人做基督耶稣的受犯。你若捌听去上帝为着恁所赏赐我恩典的这份，就是用启示，互我知迄个奥妙，亲像我已经有大约写。恁读伊，就会晓知影基督的奥妙，是前未捌互人知的，无亲像现今伫圣神启示因遐的圣的使徒先知一样，就是外邦人伫基督耶稣对福音当做护士，当做一个身体，三角有分伫所应允的。我做这个福音的采用，是照上帝恩典的赏赐，就是照伊的权能所运行来赏赐我的。我是正圣徒中上帝一世，得到这个恩典赏赐我，通将基督未测度得到的富裕传予外邦，也互众人拢明白这个奥妙是怎样安排，就是历代以来毋捌伫造万物的上帝。但要对教会，互伫天里遮的办正事的，有权能的，知上帝半把的智慧，照伊伫咱主耶稣基督所定着万代的旨意，踮伫伊，咱才会对信伊有好胆，搁还知来亲近上帝。以上就是要请本堂科牧师来讲道，题目是坦然无惊。咱同心来祈祷。全力的上帝，阮感谢你，伊予阮搁一届自这个圣殿内面来思想你的话语，求你的信心甲阮同在，予阮伫你的话语中，成做阮一生的帮赞。阮的祈祷靠主耶稣基督圣尊名，阿免。各位兄弟，大家平安。伫2013年拄过，今仔是2014年的1月12号。教会对去年开始的年底，就开始咧计划着今年2014年要做啥物代志，要做啥物事工。过了这12天，这短短12天，我一直咧想，未来的日子，要安怎将上帝所交托的使命落实伫生活中间，互教会所徛起的这个社区，住伫这个社区内面的住民，会当去真实的去领受到上帝的恩典甲疼痛。伫到遮社区的住民咧接受的时阵，咧关心因的时阵，有时咱拢会想要看迄个结果，就是到尾有偌济的人会相信，而且入来教会。有时佫会想，有偌济人会当受洗礼，成做上帝的囝儿。这个目标是对的，但是咱佫要去想的是，也是咱甲人咧接触的过程中间，咱有陪伴伊行过迄个生命中间迄个艰苦的时刻，陪伴伊看伊欢喜快乐的时阵，咱有法度去听伊讲伊心内的话，去了解伊的需要无？有时咱听了后，咱无法度提供伊所需要的，但是咱会当亲像伫《使徒行传》第3章内面，彼得甲约翰因的迄个故事同款。伫迄日，彼得甲约翰因下晡时去到圣殿，经过一个叫水门的所在，遐有一个变水的人。这个人互人逐工关来门口，人来祈祷。所以当伊看到彼得甲约翰的时阵，伊就求伊施舍予伊，互伊的生活会当过。也毋过彼得甲讲，金甲银我拢无，我要互你的是我所有的，就是我要奉拿撒勒人耶稣基督的名，命令你起来行。
了后讲了后，彼得就有行动，伊伸手甲即个变衰人的正手牵起来，扶伊徛起来。了后，即个人伊的骹拢好去啊！这个人就真欢喜快乐，伫遐咧跳舞唱歌，互周围所看见的人拢稀奇即件代志。当彼得甲约翰咧面对即个变衰的人的时阵，伊所关心的是对方的迄个需要。即个需要，毋是干那看伊爱金钱、肉体顶面的需要尔。彼得甲约翰互伊的是真正对上帝遐来的稳定，互伊的生命开始改变无共款。咱拢诚侪基督徒，咱拢知影讲爱去传福音，互咱身躯边的人拢来明白，而且相信耶稣基督是因的救主，这是对的。啊，毋过我要问一个问题：为什么伫台湾在座的咱在座的每一位，伫2300人中间，咱算少数的，是为什么？一定有啥物物件是咱漏交去。今仔日所读的经文是以弗所书，这本册佫互人称作是一张互世间人的批，因为这张批信内面的重点是咧甲咱讲，用各样的方法，将上帝的信息传互教会以及所听见的每一个人。伊咧要提醒咱，伫保罗以后，传扬福音的工课，爱伫咱每一个人的手中，爱继续传落去。所以，咱每一个人所做即个传福音的工作，拢无共款。因为基督教的发展，毋是停伫遐尔，伊是一直伫每一个世代，拢在适应，拢互每一个世代拢会当伊运用，而且互人知影讲，伫当时的环境内面，用无共款的方法、无共款的语言，互人来明白基督信仰。保罗互上帝呼召，成做基督耶稣的使徒。伊基本的角色，就是成做教会的一个培养者、甲领导者。伊家己真清楚即种认知，伊真了解伊有即个使命伫咧。即个使命是对各我的主来呼召伊的，所以伊确信，伊家己有即个使命，伊拢无怀疑过。所以伫保罗其他的批信内面，伊嘛继续为着安尼咧辩护，因为有人对伊的使徒的立场甲权威有怀疑。只是保罗的经文内面讲，伊为着基督做求还的时，是要互咱知影，提示咱保罗伊的经历是为着外邦人做使徒的。所以伫提摩太后书内面第2章第9节到第10节，伊嘛安尼甲提摩太勉励讲：我是为着这咧受苦，甚至受绑，亲像惊歹的人一样。总是上帝的道理无受绑，所以我因为受境来吞忍一切的事，福音也有份伫基督耶稣的拯救，甲永世代的荣光。保罗真清楚知影讲，伊家己所做的是为着别人，所以伫今仔的经文内面第2节讲，为着恁的好处，上帝赏赐一个恩典伫我保罗的身躯顶，有一个职分伫我的身躯顶交托予我。保罗伊为着福音的缘故，伊真清楚知影，家己所领受的这个呼召，爱做的工作，就是实践耶稣基督的命令，毋是为着家己，是为着世间顶面侪的人，特别是遐的外邦人，对因宣告。所以咱看伫使徒行传内面，保罗所建立遮的教会，其实拢是侪无共款的人组织做伙，已经拍破无共款人中间的迄个墙。所以保罗讲，伊诚做上帝的奴仆，是因为上帝白白赏赐的即个恩典。
保罗因为安尼，伊无将即个传福音看做是一个真野心，也是一个真艰苦的代志。伊将传福音看做是一个真阳光的一个管理伫咧，这是一个积分。所以保罗真看重即个积分，伊伫无论伫什么状况内面，伫会堂内面，伫家内面，伫街仔头顶面，伊拢随时咧人传讲，伊互上帝受拣选的即个过程。伊认为即个过程是一个极悬的阳光伫咧，所以伊阁甲人讲，其实每一个人拢共款。过去伫弥赛亚救赎的即个应允，是为着犹太人，敢若犹太人有尔，但是即马所有的外邦人，无互排除在外，拢共款有机会得到即个救赎的恩典。这就是保罗对大马色嘅路上顶面得到恩典了后，伊一生拢咧做一件代志，就是咧传扬伊所领受到迄个真正的救赎的恩典。所以保罗搁一解搁咧说明讲，因为上帝即个特别的恩典，互我做即个福音的奴仆，是照着伊的权能运行赐互我的。虽然我是所有信徒中上至微细，也毋过上帝赏赐互我有即个权利，将基督迄个无限丰富的福音爱传互外邦人。伫当时的以弗所教会，哪有侪侪信主的外邦人，也有侪侪信主的犹太人的基督徒。有一寡是阿波罗所传领信主的，嘛有侪侪是保罗所传的。所以伫迄个状况内面，迄个环境内面，教会中间拢会面对有文化的差异的即个问题，嘛有生活富也妇女甲善食送香的人的问题，嘛有阶级管理的一个问题，等等遐个考验，拢是考验教会有法度徛伫即个世界中间也无。那安尼来看，伫咱台湾现今咱所面对的侪侪议题。那亲像保罗咧提醒以弗所教会一样，透过以弗所书，互咱搁一摆看见，上帝要交托互咱每一位伫基督内面的使命。咱每一个人拢有上帝交托互你，甲我身躯顶有一个积分伫咧。这个是一个交托，互咱一定爱去做的一个工作。咱互上帝交托的即个积分，甲咱伫社会中咧上班公司内面，迄个有阶级、有地位、有名声是无共款的。因为即个是上帝，互咱有服侍的机会，甲伊同工来行。只要咱愿意来军队，谦卑到上帝的面前，来服侍人，来侍奉上帝。我想上帝会赏赐咱有够野的恩典，互咱做伙来去完成上帝这个救恩的计划伫咧。各位兄弟姊妹，耶稣爱咱去做大使命，这个使命是一个命令，这个命令就是爱咱去做，咱爱去做，咱敢无法度去做吗？咱爱为着上帝去甲别人讲，伊应该爱行伫上帝的旨意内面。咱为着上帝，咱应该大声来唱歌来学落伊。咱为着上帝，咱应该来接受做这个世间顶面一切行政，也是真正事务顶面的代志。咱爱为着上帝，咱爱来大声来讲话，讲出公义、公理的这个代志。咱爱为着上帝，咱爱去探访遐善食、送香，也是有苦难的人甲家庭。咱来为着上帝奉献咱的时间、才能、金钱，其实还阁有侪侪的代志，咱应该爱为着上帝去做。咱毋通因为遮尔侪工作、遮尔侪代志，咱就甲看做是强加伫咱身躯顶的即个责任。咱应该爱看做是咱有一个真快乐、欢喜，上帝互咱机会会当去做的一个权利。那呢？咱来想看觅，为什么咱抑阁无行动？
是有啥物代志，还是你心内有啥物挂虑伫咧？还是咱对上帝救赎这个恩典，咱也无法度甲人来分享。保罗讲，上帝将一个积分交托互伊，然后启示，互伊知影上帝奥秘。伊讲，伊嘛将这个奥秘写落来，咱若读了后，就会知影保罗伊对基督的奥秘所领受的是啥物。因为这伫以前，上帝无用别人、任何人来启示，但是上帝即马照着信心，对上帝的使徒、先知来启示啊。保罗伫遮讲的上帝的奥秘到底是啥物？上帝的奥秘就是照着福音，外邦人甲犹太人会使做伙来领受着上帝的应允。外邦人甲犹太人，因是同一个身体内面的机体，因嘛会当照着分享上帝伫基督内面所有一切的应允伫咧。所以，这个福音的奥妙，毋是讲伫基督本身尔尔，同时嘛包括着上帝要照着基督来成就伫众人身躯顶的代志。因为照着福音，照着基督，外邦人甲犹太人正做好事，就是正做继承应允的人。上帝要互外邦人同款会当得到这个应允。上帝赏赐互外邦人有这个好事的名，互甲因甲以色列人同款，因就不再是局外的人，因是一做伙的人，是伫上帝恩典中间的人。了后，因会当领受，同款去领受到这个应允。所以伫基督内面，一切所得到的，拢是出自上帝的应允。以色列人正做上帝囝儿，上帝应允因，甲因立约，互因进入迦南地，这拢是上帝咧照顾应允的一个表现。那呢，咱是一个机体，共一个身体，这要表达的是，所有人伫上帝照着基督，咱伫上帝内面，拢是一家人。这是一个袂当改变的事实，袂因为人的无知还是犯罪，就互这个事实做改变了。因此，保罗所讲的奥秘就是安尼解开了。这个解开，互咱会当明白了解，对旧约上帝甲亚伯拉罕立约，也是伊对以色列百姓所发出来这个应允，毋那是对以色列人尔，是为着所有相信伊的人。所以保罗，上帝互伊有一个真特别的恩赐，透过伊所写的这个批信，咱全人类拢会当知影，上帝安怎实行伊这个奥妙的计划。根据上帝永远的旨意，这个奥妙的计划已经伫咱的主耶稣基督顶面实现了。所以，咱才法度伫这个世代中间，咱会当徛了真知。这个计划，那对以弗所书内面来看，伊是上帝救恩的计划。因为上帝救恩毋是个人的，是全体每一个人的。咱个人，咱讲咱相信，咱接受耶稣，成做咱生命的救主了后，咱的生命得到顶头生改变了。咱嘛有上帝囝儿的名分了后，这是个人的。但是咱有这个名分了后，还有一个真奇妙的，就是关系的改变。这个关系改变，就是人甲人中间、人甲上帝中间的改变。这个就是咱规群体内面每一个人甲人的关系。因为安尼，咱就成做一家人，伫信仰的内面，伫基督的内面，咱彼此拢是爱互相来分享，互相来帮赞。上帝救恩嘛是存伫现在。咱虽然对未来伫天顶有永远的盼望，也毋过咱是活伫现在这个世界中间。所以咱对现在这个世界，咱爱有责任，对这个世界，对这个国家，对这个社会，对这个土地，咱爱伫咱的生活中来见证上帝的救恩。
上帝救阮，毋是白白领受尔尔，伊嘛是有目标的，伊嘛是有责任的。上帝救阮伫基督内面，为咱白白来备办。但是咱毋是干那去接即个恩典尔尔，咱毋是干那去领受尔尔，咱爱阁去行，爱去做。因为保罗甲咱讲，咱领受到即个恩典，是因为上帝备办咱的即个基础。领受到即个恩典是上基本的，咱就爱伫咱的生命内面继续不断来长大成长，用上帝话语成做咱的帮助，互咱每一个人拢有基督的模样。上帝救恩毋但有保护，嘛有挑战。虽然在座的每一个人，甲教会拢伫上帝保护内面，也毋过咱是生活伫即个世界中间，所以咱一定要面对即个世界、即个社会中间一切的挑战，有社会、有政治、有经济等等的问题。透过这个议题，咱才法度更较明白了解，上帝是伫咱每一个人身躯顶所藏的迄个恩典以及计划伫咧。所以咱要感谢上帝，互咱有份伫伊救恩的计划内面。虽然过去这几年内面，包括现在，咱所看到的台湾，敢若是拢一个真负面的一个环境伫咧，有侪代志拢会发生。也毋过，咱却爱将即个负面的看作是一个机会，即个真好的机会，就是咱会当将上帝即个福音传互每一个人知。其实，伫你我的身躯边，咱若较留心去观察、去了解，其实有侪人真伫下骹点点，咧为台湾即块土地，咧为台湾顶面遮需要的人咧付出，为遮个带来望，互因带来新的一个生命。伫最近一期的《商业周刊》伊的封面报道内面，伊咧讲一个故事。伊讲有一对少年的老师翁仔某，伊伫南投一个海拔差不多900公尺的深山内面，伊用小提琴我台语遐想袂记安怎讲，violin，吼，用小提琴，violin，吼，咧将即阵囡仔考起来。即阵囡仔差不多50几个，因伫遐是国小老师。为着即阵囡仔，因感觉足毋甘的，因为中间有一个囡仔，老师常常问伊讲：“你食早顿袂？”伊讲：“有啊，我食馒头啊。”其实伊拢无食。这个老师陪伴因，看见这个囡仔的需要，毋但是提供伊肉体顶面的需要尔，因阁为着即阵囡仔要来改变因，因为即阵囡仔过去有一寡已经毕业了后。就失袂去啊，所以因讲袂当放手，袂当阁互一个囡仔无去，所以伊来改变，要来改变这囡仔的未来，毋但是对因的身体、因的品格，所以这两位老师翁仔某，因付出真大的代价。其实因会使调离开山地来到平地，但是因有缘伫遐，甚至为着这囡仔。国小毕业了后，爱进入到国中、高中，继续会当互因咧遐学琴，因负责千万，为着要成就即阵囡仔的未来，毋望会当改变因的人生。即个先生甲即个太太两个翁仔某，伫遐毋但是教遮个囡仔伫遐学琴尔，即个先生佫家己来想办法。会晓制作即个小提琴，然后伊会晓了后，佫教遮个村民嘛来制作即个小提琴。因毋茫有一天，因的迄个砖头会当成做台湾的一个小提琴的砖。这个囡仔要出去比赛，要出去演奏，用的是家己生产的琴。伊嘛毋茫这个琴会当卖真好的价钱，来改变即个村民的生活。这就是这两位老师为着这阵囡仔的选择，看了完这个故事，透过因，我看见上帝的疼，
伫南投的深山内面，也看见台湾这个土地顶面的茫伫咧，搁较看见咱基督徒甲教会应该要侵入伫台湾的逐个角落内面，去关心遐需要的人，以及将上帝的疼甲因来分享。另外，还有一个故事是对日本的。日本人伫去年因做一个调查，因讲日本人心目中上珍惜的企业，伊就开始调查，讲这间公司会当永远存在。调查了后，有一间公司选到啊，这间公司伊存在，毋是要为着提高伊会当卖足侪物件，还是赚足侪钱的。伊的存在是因为人的需要，员工会当带着骄傲甲幸福的态度来工作。这间公司伫50年前，伊开始生产迄个无灰粉笔。50年前的时阵，伊开始雇佣迄个身心障碍者。这个故事的开始是因为公司附近有一个启聪学校，一位老师就来拜托这个公司的社长，甲伊讲：我是学校的老师，毋知咱公司有法度来请阮今年要毕业的囡仔，因为伊知影讲一寡公司拢会用遮无方便、身心障碍的人，所以伊恳求这个社长会当斗相共，来请2个查某囡仔。这个社长就咧想，我若即马用这2个查某囡仔，就要为着因的一生的幸福来负责任。安尼，我的公司到底有能力也无？伊就开始咧想，但是这个老师无放弃，一届搁一届来到这个公司来拜访这个社长。上尾，这个社长决定好，互因2个来，但是用实习的方式做1礼拜来看卖。这2个查某囡仔，因的厝内底人嘛真烦恼，因去到公司有法度适应嘛无，也是造成公司的困扰也无。1礼拜要过去啊，伫上尾1天的时阵，这个公司的10几个员工来到社长的面前讲，迄2个囡仔的实习到明仔载就要结束啊。社长先生，阮想要恳求你，敢会当莫安尼就结束？对后个月开始，请因诚做正式的职员无？因为因若有毋捌的，阮所有员工拢愿意来甲因斗相共，诚做因的帮衬。为什么会安尼呢？因为这2个查某囡仔，因最早起到暗时，专心专意迄个工作的态度，拍动了这间公司的员工。因为因伫工作的时阵，因的面拢是有笑容的，对2个查某囡仔身躯顶看到迄个满足的幸福，所以开始咧想，安尼我要用1个还是2个？上尾2个囡仔，查某囡仔拢诚做正式的员工。为安尼开始，这间公司慢慢啊开始请侪遮个身心障碍的员工。也毋过，这个社长心中有一个疑问，伊咧想讲，这个囡仔来到公司上班，其实是足无方便的。因若伫安养机构内面，因会食，因会困，还佫有专门的人咧甲因照顾，毋是真好吗？为什么爱来到公司上班呢？过一阵仔，因有一个师傅，甲这个社长咧讲话中间，这社长就问这个问题。这个师傅就甲这个社长讲，迄是当然的啊，因为这中间有4个物件，都是幸福的标准。一个是互人爱，一个是受到人的呵恼，搁第3个是对别人有贡献，第4个是为着别人的需要。伊讲其中的第2项受到别人的呵恼，第3项受到对别人有贡献，第4项为着别人的所需要的，这是拢因伫安养院内面做袂到的。透过工作，因有即种的感受伫咧。这个社长听了后，伊心中就咧想：那呢，公司就是会当提供这种机会的一个场所。这就是企业的存在的价值，甲社会的使命。
这个社长开始去观察每一个员工会晓做啥物，袂晓做啥物，然后慢慢去了解，照着因的能力去调整迄个工作，还是机器，配合伊的能力去完成因会当做的代志。这间公司了解这群员工的需要，选择改变公司的价值，来完成企业应该负责任的社会的使命。看完这个故事，我就咧想，那呢，我存在的价值，甲我的社会使命是啥物？那呢，咱教会存在伫这个所在，咱的价值。甲咱的社会使命又搁是啥物？那呢，咱在座的每一位兄弟姊妹，你存在的价值甲社会使命到底是啥物？今仔日保罗因领受到这个职分了后，伊将伊所领受的这个上帝奥妙写落来，互咱明白。咱就会当照着基督来信靠上帝，伫上帝面前领受到甲保罗。以色列百姓同款的恩典，保罗因为家己领受到迄个尊贵的职分，伊就鼓励信徒毋通因为安尼会受苦，就灰心丧志。颠倒爱因为安尼会当向外邦人传福音，感觉到真欢喜。毋通因为拄着困难，就退缩，毋敢往前行。颠倒爱因为拄着这困难。会当互人得到利益，听到福音，爱安尼去感觉到真欢喜快乐。所以这是一种真荣耀的代志，是甲上帝同工的一个欢喜快乐的事。各位兄弟姊妹，我知伫你我的身躯边，一定有人，一定有家庭需要咱的协助。那呢，当你拄到需要帮助的人，无论伊是心灵，倒一方面的需要，你会安怎来协助伊呢？你要安怎来面对伊呢？这真正是咱需要有对上帝下来智慧、能力甲勇气，才法度来协助因。无论如何，耶稣爱咱去做，爱有行动，就是将上帝赏赐予你的一切。来成做别人的祝福，所以当你唔知要安怎做的时阵，还是你讲我惊，我唔知要安怎甲别人来分享的时阵，咱只有搁一届转来到耶稣基督的面前，唔袂惊吓，来信靠耶稣基督，信靠上帝。我想上帝一定会赏赐予咱有够用的智慧、稳定、能力甲勇气。重要的是，咱会将咱所领受到上帝这个救赎的稳定。落实伫咱的生活中，互人看见咱，就亲像看见咱是耶稣基督的学生。所以这时，牧师要来邀请咱大家把目睭闭起来。伫过去，咱拢会讲，咱对2014年，咱有目标，咱要做啥要做啥。但是今仔日，牧师要邀请咱大家来到上帝的面前，你想到一个人，这个人你要陪伴伊，伫2014年这几年的中间。你要陪伴伊行伊的生命的道路，无论伊欢喜、快乐、艰苦、忧愁，你拢会当用上帝，你所领受到上帝的疼来陪伴伊，陪伊行过伊生命所有的一切的代志。这个是真正需要甲上帝利用，而且爱恳求上帝，互你有一个坚持的心，因为这毋是一届尔。这是规年度的代志。当你想到了后，你甲上帝立约讲：上帝，我要陪伴这位兄弟姊妹，还是这个家庭，行2014年几年。我无掠伊做上尾一定爱来我靠你，但是我愿意付出你予我的这所有一切恩典，来陪伴伊，互伊对我的身躯顶去感受到上帝。你对我身躯顶所做这奇妙的代志，以及我所领受到这所有的恩典，嘛求上帝赏赐阮有够也的智慧、气力、能力甲坚持的心，
来陪伴因，行因伫2014年这个生命的道路。听堂的主，你对阮也未出世进前，伊就看顾保守阮。感谢上帝，你赏赐互阮有自由选择的权利。但保罗讲，伊已经领受到上帝赏赐伊的这个职分，嘛照着福音，阮每一个人会当来到上帝面前，共款去领受到这个职分。阮恳求上帝，互阮真正有智慧、有勇气、有能力、有坚持的心，为阮拄则所要陪伴伊行伫2014年几年内面的这位兄弟姊妹，也是家庭，求主赏赐阮。当阮软弱不足的时阵，求主甲阮同行，互阮会当陪伴伊，互伊会当真正去感受到上帝迄个满满的疼。求主来带领，互阮会当成做阮2014年阮个人甲上帝立立足的目标。因为上帝，你是疼阮每一个人的。这时，我们用新的诫命来回应上帝你的疼。你着尽心、尽性、尽意疼主你的上帝。这个诫是大的，也是头一个；第二个也三亲像是讲，你着疼厝边亲像家己。这两条诫是全律法甲先知的总拳头。我用新的诫命予恁，就是恁着相疼，亲像我捌疼恁，恁也着安尼相疼。恁若相疼，众人要对安尼知，恁是我。